好，这是160新经济的时间，就来关心，主要是凌晨的这个余震不断哦，是不是也让科技重镇新竹感受到明显摇晃？有没有影响到台积电的生产呢？交给主播舒涵。确实大家特别关注这个台积电的部分，主要就是因为我们看到04、03地震发生的时候呢，其实当时台积电发了一个重讯，后来就表示说，扣除保险的理赔，他们大约损失30亿元。那么这样子一个亏损呢，初步规划是第二季会来做认列的部分，所以当然会对他们第二季的营收产生影响。我们可以看到呢，对第二季的毛利率影响呢是0.5%，那当然包括了晶圆的报废，还有材料缺损等等的一个问题的认列。那再来，我们也看到呢。今天凌晨连续规模6以上的这个余震，也让竹科地区的警报是响起来了，所以大家又再度关注台积电的一个状况。那他们一度是进行了预防性的疏散，目前全员都已经回归到产线上了，所以也对外表示是不影响他们目前的营运的。那接着也来看到业内人士就表示，当然呢，虽然说这个看起来影响不大，很快恢复原状，但是呢，破片报废真的是在所难免，所以恐怕还是会有部分损失的。而法人这边也预估这一次的损失应该可以压在1元以内表示影响是相当有限，所以对他们今年 EPS 的目标其实是展望不变的一个情形。而今天呢，整个大盘的走势其实呢也是没有受到地震的影响持续有上冲的力道出来。而在台积电的部分也是走升的，最后收在的是754元的一个价位。那么关于台股今天的表现，带您来看。台湾地震频繁，目前市面上的地震险分成4种，理赔条件保额有哪些的不同？再交给舒涵告诉我们。确实尤其最近地震这么频繁，大家就开始问，是不是应该要投保啦等等的。那我们看到国人其实在地震险的投保率非常的低竟然呢到今年2月底40%都不到这样子一个分布。那我们也看到，其实在921发生之前，台湾90%以上的这个建筑期根本就没有这样的保险，一直到2002年才有所谓基本地震险的一些观念出来。那主要内容就是和活险绑在一起，只要你有房贷就要来进行投保。理赔的条件是什么？全损、半损或者房屋均列都在，房屋均列是没有列在里头，是全损跟半损的部分，保额是来到150万元。那么再来就是超额的这个地震险的部分，基本险呢是150万，不足的时候你可以来做加保。那理赔条件是同上也就是说房屋均列没有在里头。那如果在了100到200万的这个保额，那如果是轻损的地震险又是怎么样呢？就是你住宅轻微的这个毁损，那物品是折旧来计算，包括家具啦或房屋均列都有认列在里头，那么保额是来到30万以内。那其实这样的保费呢，在这一部分加起来的话，大概1年是落在1300到1400左右。如果呢扩大地震险的话，就是结合了超额跟轻损的部分，那我们也可以看到不动产、动产还有财损都会来进行理赔，那么保费当然就会比较高啦，那可以来自定，甚至会落在1年可能是2000块钱以上，或者是更多都是有可能。那就要看保险公司跟你的保单来去做一个规划了。那可是呢，我们也看到这样的一个赔偿金额相较于台湾房价很高，保障的金额好像就偏低了。所以现在有专家就提出，是不是应该要比较是日本的分损理赔呢？但是如果真的改成分损理赔，那费率恐怕要再往上来飙咯，可能会飙到2到2.5倍，而且会拉长整个理赔的时间。那当然纠纷就会出来了。所以专家认为，到底要不要来改日本这样的一个方式，就有待整个政府的政策来去做一个配套跟规划了。的确，住宅安全非常的重要，而购屋民众要如何分辨自己想买的房子安全性是否足够呢？再请教舒涵。好，确实呢，专家也提出6大问题，希望大家呢到时候如果去买房啊等等的，你都可以来去做一个询问跟讨论的部分。那怎么样来判定就是要来从结构系统的优缺点来看。方正的结构一般来讲是最安全而且稳固的一个设计，再来就是抗震力的设计等级又是落在哪里？尤其这个跟他们的建造成本是息息相关，所以也代表你的房价也会联动。所以呢，这个也是一个关键的因素。再来就是窗户周边的
强化有没有做好，包括了如果你窗边久了就会有裂缝，就很容易会有渗水，怎么样来设计就会非常的重要，以及抗震结构施工品质，那建商的口碑要打听一下了，以及结构防震的这个强化，还有结构防漏水的一个强化有没有做到位。除了以上重点，欢迎扫描旁边 QR code 下载 App 掌握资讯。以上今天新经济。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